春啊，这个北台湾变大雨造成的灾情，咱等一下再继续来报上。先来看选战的消息，来看这个苗栗县长的选举，和民进党立委一级的选区，根据着网络温度计这个媒体所预测的当选率，无党籍的张东锦31%，民进党的市定军26%外，两个人的差距是愈来愈近了。市定军讲，对这届的选举真有信心，讲民进党这届真有机会翻转苗栗，拿下县长的宝座。19号的早上，副总统赖清德来到苗栗，替家己候选人市定正徛台。现场落雨，不过大块气氛真烧热。2000外支持者穿雨衫支持市定正，和林爱书记强强滚。根据网络温度计，19月17号上升一七栋选轮，无党籍的张东锦有31%，民进党的市定正有26.2%，两人愈吵愈热。啊，国民党的谢富雄嘛，落伫了后壁，有23.9%。时代力量的宋国鼎是19%。我个人非常有信心，我们会胜选，因为从几个迹象可以看得出来。那苗栗已经被我们民进党列为一级战区。市定正对这摆选举真有信心，因为真有机会来翻转苗栗，摕到县长的位。而民调第一的张东锦是安尼认为。选举就各自努力啦，当然每个人都有希望哈，可是我不会受到任何影响。虽望民调领先，不过张东锦敢大意继续拍拼。以民调的起伏参考就好，我们对我们的选政的发展以及选民的支持还是非常乐观的。谢富雄定赢，另一民调参考就好，不过张东锦虽望民调赢。苏宏表伊的存款正要，谢富雄警惕伊是假平民，和张东锦无想要阁论这件代志，直接伫咧台顶改革。不小心我娶了一个好老婆，财产多了一点，被骂得体无完肤。我讲很简单，我财产多少关他什么事？我是即时申报。选举特别高，苗栗选情正紧张。民进党在这时一级战区，想要讲哪天变绿地，啊，到底敢会当反转，和大家拢在注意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